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刺客边锋，相信很多小伙伴应该已经关注了我。那么刺客今天呢，又继续为大家带来全新的一期干货内容。那么我相信啊，大家对于刺客的游戏硬盘那肯定不会陌生。截至目前啊，刺客的游戏硬盘包含的规格呢有 1T、2T、4T、8T 和16T。除了硬盘里本身已经有的内容之外，你们还会同时获得刺客这个永久更新的数据库，而这里面的内容更是海纳百川。除了最新热门的3A 大作、怀旧经典的老游戏之外呢，也包括了最新上线的 DLC， 包括全新的版本等等。不仅如此哦，甚至还将电影、电视剧、动漫这些完完整整的收录其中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我相信大家应该也都是懂的，都懂。那么题外话咱不多说，因为今天的内容呢，实际上也是相当的硬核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会发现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啊，就是有些时候，比如说我可能要去下载一些全新的版本。举个例子来讲啊，比如说呢，我有的时候要去下载那个最新版本啊 1.9.8.6 或者说 1.72 这些你们都很熟悉的版本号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我收集到这些内容之后呢，我想把它回传到我的电脑上，或者说我想把它保存上传到我的网盘里面，其实是很困难的。大家都知道，因为你直接直传的话，它是很大概率是直接你传上去就没有了。这个反正各位也都是心照不宣，对不对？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它实际上是通过云端传输的，一旦传到云端，你就不可避免的要被人，你给我看一下这什么东西，给我看一下，来，给我快点，对吧？这说，这肯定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。但我其实呢，我们不想让，对吧？让他这什么？搞了，我们不想让他这样子，对吧？那这个时候怎么办？一定是什么？局域网的互传工具。所以说我今天给你们带来一款非常硬核的局域网的互传工具，它支持的种类是非常多的，任何的文件，不管是图片文件、视频文件，还是各种各样的安装包，诸如此类啊，或者说一些大型的文件夹、文本信息，包括剪切板里面的文字信息，都可以直接复制粘贴。哇，这个含金量是非常之高的，兄弟们。所以说呢，也都是什么懂的都懂。然后呢，左边这里呢，实际上是电脑端，右边是手机端。顺带一提的是，它是同时支持 Windows 电脑、MSI 电脑、安卓手机、苹果 iOS 手机、平板，包括你的电视都可以使用。也就是说呢，它是真正意义上支持全平台、全终端的一个终极神器。这意味着什么呢？如果说你本身也会有一些在 TV 上面去装一些软件工具的一些需求，那么用今天的这个工具就可以怎么样？就可以很轻松的实现从电脑端传输到电视端上面的操作。当然呢，手机跟手机到电视也都大同小异，不管你是安卓手机到苹果 iOS 手机都是大同小异，因为它实际上本质上来讲，它真的是无缝衔接。所以说今天这个工具简直就是神器中的本器了，这只能这么跟你讲。那我们一样来，首先呢，假定啊，因为当你去连接，或者说当你打开这个工具，不管你是电脑上打开这个 EXE 的文件，还是手机上打开这个安装包啊，就基本上你装完以后打开以后呢，基本上都是这样一个状态。只要你处在同一网络 WiFi 之下呢，你看它上面已经有写了，两个只要处于同一个 WiFi 下面呢，它基本上就能够实时的看到，甚至它都给你做了一个编名，对吧？比如说我电脑上叫炙热的土豆，对吧？然后手机上叫华丽的芒果。如果你还有一个设备，那就会起另外一个名字啊，这是像便于你去识别的啊，没有别的意义。然后呢，具体怎么弄？比如说我想去弄一个文件，比如说我想传一个文件，你手动添加，或者说呢你直接怼都可以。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来说，假定我想传4张图片到我的手机上，我直接拖拽进去，对吧？拖拽进去之后呢，你只要怎么样点一下这里，你的手机上立刻会显示出来什么4个内容啊，什么什么想给你发送4个文件，你选择接受。接受之后呢，你看，而且它是真正意义上的不限速的同步，不限速下载。也就是说呢，你家里的 WiFi 网络速度有多快，你的传输速度就有多快。这个我其实已经传完了，对不对？那么传完的内容在哪里呢？它刚才已经写了，传完的内容呢是直接保存到你的媒体，也就是你的相册里面。那我们直接进去看一下。比如说呢，我现在打开的，你可以看到，实际上已经能够看到了，因为我的手机里面的东西很多。那这4张图片是不是已经是有目共睹了？这4张图片就是我刚才手动传输的这4张图片，是吧？没毛病吧？没错吧？来感受一下，来兄弟们，这个一点毛病没有吧？这有毛病吗？没有毛病吧？这有毛病吗？没有毛病吧？第一张，对吧？这是第二张，对吧？就完全对应上了，完全呼应了。所以说呢，也都是什么懂都懂，心照不宣。那反过来操作也是一样。
比如说呢，我想从我的手机上传一些图片，我这里是以图片为例啊。实际上除了图片之外，任何东西都可以。那我首先选择一张图片，然后点击这个电脑。这个时候呢，实际上它也是一样的，它会告诉你，对吧？想给你发一个文件，我选择接受。这个时候呢，已经怎么样下完了，是吧？这个就不用讲了。保存路径在哪里呢？保存路径在 C 盘的用户 admins 的下载文件夹里面。点开呢，直接就可以跳转。然后呢，我们直接就可以看到这个这是我的图片啊，这实际上是一个游戏清单啊，是这样一个点。所以说呢，整体来讲还是比较简单的。如果说是大型的文件，我举个相对来说的例子吧。那比如说我想去传一首歌啊，比如说传音乐吧，就传音乐啊。比如说最近比较火的这个黄蜂起，对吧？我一说小伙伴们应该都懂啊，因为我这两天也在不间断的循环再循环。然后点击之后呢，它会选择是，然后我选择接受。这个时候呢，20兆的这个文件是无损音质的嘛，然后它也是一样，它会告诉你保存在哪里呢？保存在这个就是你文件夹下面的就是下载文件里面去。然后我点击之后呢，它会自动跳转啊，这里我就不需要跳转了，或者说呢，我直接回到我主页上面会有个叫文件管理，然后在这个文件管理里面就能够直接找到啊，是这样个点。所以整体来讲还是比较简单的啊，直接跳转到文件夹啊，这个已经是直接跳转了。然后呢，实际上就在我刚才那个下载的文件夹里面，这个手机端上操作是相对来说比较麻烦的啊，因为它要去找，要找那个刚才那个 D 开头的，这里我就不需要展开了，反正基本上也都是应有尽有。如果你是其他类型的东西，比如说一些就是一些 APK 的安装包啊，或者说其他东西啊，也都大同小异。唯一的点呢，就是你电脑到手机上传的，你要注意你手机的路径啊，也就在文件夹里面，你就要去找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用搜索的方法去弄，都是可以的啊，也都是应有尽有。除此之外呢，它也可以直接，比如说我手机上已经安装好了一些应用，那我直接可以点击这个应用，然后呢，我可以直接搜索，然后我直接将我这个应用包直接回传到电脑上也是可以的啊。它的玩法是多样的，包括文本信息，你比如说有一些文字信息，你现在都不需要通过一些什么就是一些这些社交的一些工具，不需要来回去说了。那比如说我说你好 how are you 是吧，我这一发，然后他就给我来一句什么你好 how are you， 然后这个时候复制是这样的点。所以说呢也都很好用，很简单。文件的种类我刚刚也都说了，任何文件，不管是图片类型的，或者说一些视频文件类型的，或诸如此类的都可以，反正这里也都是应有尽有，你传任何文件都可以。比如说一些大型的一些视频文件啊，或者说一些剪辑素材，比如说这对我来讲意义是最重要的。尤其是我经常会在手机上面去录一些屏啊，或者录一些演示教学啊，这个时候呢，我就可以不需要通过各种网盘、云盘的方式，直接通过这个工具直接怎么样回传过来了啊，所以说还是比较简单的。那么如果是视频文件呢，实际上也很简单，也都在媒体里面，因为媒体里面它包含的是图片以及视频内容，实际上在这里切换就行了。这个就是第二个呢，实际上就视频的意思。然后这里面呢，实际上也会有反馈，因为上面带这个就是播放器的这个图标的，实际上就代表视频，不带图标的实际上就是图片，这个很好理解。比如说呢，像这个是我录制的23分钟40秒的一个视频，我直接呢只要勾选上，然后呢我只要点击确定，比如说我点击到这，它基本上就能给我回传。我只要接受呢，实际上它就会下载到我桌面的那个叫download的里面的那个文件夹里面去。这里呢，因为我这就是演示嘛，抛砖引玉，所以我这里就不接受了，我就直接拒绝啊，也都是大同小异。它整体来讲操作是很简单的，实际上就是一个发送一个接收，然后设定好你要设定的发送的内容，点击想要发送的设备，基本上就过去了。过去之后呢，对方确认一下，基本上就没问题了。设置里面的一些内容，我觉得都完全不需要去调节，不需要去设置，没有任何的需要你去改的，因为它本质上已经是帮你完完整整直接搞好了。所以说呢，含金量我觉得也都是有且只有4个字，懂都懂。软件本身是完全免费，没有任何广告，更是无需注册登录就可以使用。这也是我截止目前用过最好没有之一的多功能局域网互传文件工具。所以说呢，也都是4个字送给大家吧，懂的都懂。那么题外话也就不多说了，相信看到这里啊，很多小伙伴对刺客今天的这个超级干货呢，必然也都是懂的都懂。那么在此也是呼吁大家能够给刺客更多的支持，更多的鼓励。那么何谓支持，何谓鼓励呢？老朋友们一定是懂的都懂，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啊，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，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。那么更多的精彩，更多的干货，我们也是明天晚上同一时间继续在这里，我们不见不散喽。